顺天，你要出门吗？怎么了，小雨？那你顺便买点水果回来呗，我想吃菠萝。没问题。小雨，我回来了，你要的菠萝。你就买了一整个的呀？我还以为你会买切好的呢，你能不能细心一点？整个的，切好的都有。等一下，我刚才明明是说想吃草莓，你怎么回事？草莓、葡萄、香蕉、苹果、西瓜，你想要的水果啥都有。哼，还算你上心。哦，对了，我记得楼下好像新开了一家花店，你有看到吗？看到了。哼，看到了都不说买花送给我，我都好久没有收到花了，某人还好意思天天说宠我爱我。哼，你开门看看。请问是小雨小姐吗？这是您的花。沈天，我不是想要花，我是想……我知道你想玩喜欢的崩坏三。那新登场的 S 级角色刺城银翼布洛尼亚我已经为你领好，你直接进入后崩坏书第二章，尽情享受打击快乐就好。算你懂事。杀！沈天，你怎么一天天的就知道打游戏？哦，我懂了，玩游戏比我更重要，我坐在你身边你就宁愿打游戏也不愿意陪我。我就知道你这个渣男。沈天，你这么激动做什么？我就坐过来歇一会儿。瞧你激动的。小雨，你竟然预判了我预判了你的预判。我玩的就是西海岸，绝对纯正的西海岸。